生日。师兄。今天有一位神秘大来宾要来当两队应援，那我们欢迎他。因为今天来这边，我就带了那个咖啡来帮大家加油这样，然后希望红队加油。师兄，来，我们先蛋糕桌。祝你生日快乐！苏州慧女快开演唱会，9月4号，希望呢今天可以带着两队强大的能量一起前往这个高雄流行乐中心。9月4号演唱会顺利。第二个愿望，我自私一点，送给我自己。我自己，8月21号高流演唱会，听到请回答也顺利。